近期支气管炎呢进入高发期，家长们要留意了啊！支气管炎呢这个病春夏秋冬都可能发生，尤其高发于秋冬交替的时候，它是属于下呼吸道的炎症。刚开始呢多表现为上呼吸道感染的症状啊，出现了像咳嗽、咳痰、鼻塞、流鼻涕、嗓子疼等症状。当合并发生呼吸道感染的时候呢，就可能会引起气喘的表现。有的孩子呢还会出现消化道的问题，变得呢不想吃饭，严重的还会出现呕吐、腹泻的情况。得了支气管炎呢，咳嗽呢一般会持续7到10天。如果病情呢进一步的加重，还可能出现肺炎的情况。那该如何治疗呢？第一个，如果孩子咳嗽比较重，可以服用些化痰止咳的药物，比如说氯美颗粒这种止咳祛痰药，既能镇咳呢，也能祛痰。不仅支气管炎引起的咳嗽适用，普通感冒、流行性感冒等引起的咳嗽呢，也同样适用。它不含可待因等一些成瘾性的成分，儿童使用起来呢更安全，并且呢是水果味，孩子呢也容易接受。第二个呢，如果孩子出现喘息性的咳嗽的情况，可以用布地奈德给孩子做雾化。第三个呢，如果还出现了发热的情况，体温超过38度5，可以用布洛芬或对乙酰氨基酚呢来退烧。第四个呢，如果是细菌感染，可以用青霉素头孢类的消炎药。第五个，病毒性的感染一般没有特别好的方法，可以用干扰素之类的。第六个呢，支原体感染可以用红霉素或者是阿奇霉素来治疗。最后呢，提醒大家用药前一定要记得遵医嘱服用。